来自加州的读者们，中国的粉丝们，大家好，我们是金彩汉和沈一灿，在电视剧《七二位少年》中饰演了李多念和赵泰炫。来自 V 매거진의러브콜을받게되어영광입니다저희가처음으로중국잡지표지모델을하게되었는데요중국팬분들과교류를할수있는기회가생겨서정말너무기쁘고아너무너무설렙니다更多精彩请多多关注 Night 的加州官方微博和 Instagram 再见谢谢爱你们